那我们刚刚所谓的这个打鼾这个情况，虽然说在我们中医的维度大概认为跟痰湿体质是不是有关系？除了跟这个体质有关以外，其实跟它的这个下颌关节的紊乱它有莫大的关系。我们刚刚说有可能是不是跟它的牙有关？因为它牙齿有问题，它就吃东西只用半边咬，所以说久而久之就导致它不平衡了。但这个呢，反正你该去看牙医就看牙医，所以要想治打鼾，首先应该去看牙医，把牙治好。但这个还不是关键原因。我拿个筷子，其实这个事情跟我们国人用筷子有很大的关系，有莫大的关系。因为你夹东西，你就会往这边塞，会更顺手。但有一部分人是往对侧塞，有一部分人是往回掏，但他会养成一个习惯，就是往一边塞。所以哪怕你牙没问题，他也会往一边塞。所以塞多了过后，你就会用半边来咬，半边不咬，它就慢慢的就变成了这个一边的咬肌、颞肌、腠肋肌更丰厚，一边的咬肌、颞肌和腠肋肌就不怎么用。不怎么用过后就会产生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它这个就不平衡了，就有一边拉得紧，有一边拉得松，就拉成这样去了。正常情况，你的上下颌应该是把你的舌头给包住的，这样包住的。所以说舌头是被夹在上下颌之间，对，嘴巴是闭拢的，所以你就会用鼻子呼吸。你睡觉就是这样睡的。但如果它包不住了过后，它舌头就会缩下来，相当于舌头就从这儿滑进来了，它不就打鼾了吗？往往是这儿包不住，下颌关节紊乱了过后，舌头滑到气管这儿，堵住了一部分气管，它就容易打鼾。所以你要干的事情就是要，但该看牙医看牙医，然后呢，你就应该要去给他松解他常用的那边，就他经常用的那边的咬肌、颞肌和腠肋肌，你就应该用手法给他放松。其次呢，你要让他去练习他不怎么用的那边，也就是要建议这个人换一边吃饭。你观察我们这儿的大部分同学都有大小脸，他有，你们看嘛，你转过去，你给他们看，这是不是右边大一点？对，是不是？他也有，你们观察吗？是不是有？对，就是在正面去看，他的这一边要丰厚一些，但是不是那么明显，他的比较明显，老杨的也有一点，但还好，你的还好，你的还好，力学是最明显的，就拍了这个人自己，你们看嘛，是不是？嗯，对，好像反正我发现哈，就是上了年纪，30岁过后都容易有这个问题。以前因为牙口都好用，吃东西就不会存在这个问题。年纪一大，你可能有一边稍微吃点冷的吃点啥，你不想用，你就慢慢就不用，然后塞东西就变成了往一边塞，然后最后就变成这样去了。基本上30岁过后的都会有这个大小脸的情况。左边我就不太习惯，后来我坚持了很长的时间用这边嚼口香糖，嚼多了我发现，哎，它又能用了。这玩意儿就叫用进废退嘛，你不用它，它就会退步；你多用它，它就恢复了。所以说这个事情非常有必要。让他回去练习嚼口香糖，当然嚼槟榔就算了啊，去锻炼这边。那这个是一个原因，还有一个什么原因呢？跟他的这个舌骨的肌肉、舌部的肌肉有很大的关系。投屏给你们看，我们这个模特上是没有那个舌骨的，对不对？这玩意儿叫舌骨，是一个浮在空中的骨头，能看得出来吧？这个的应该是掉了，原来是有的。那这舌骨上有很多肌肉，比如这个叫下颌舌骨肌，它从下颌骨连到舌骨上能看出来吧？然后还有一个叫茎突舌骨肌，我们刚刚是不是学了这个叫这个小小的这个叫茎突，对不对？我给你们看一下啊，这个叫茎突舌骨肌，能看到吧？它是从茎突连到舌骨上的。同时呢，还有2个小的叫二腹肌，这个也叫二腹肌，这个也叫二腹肌。他们一段是从刚刚我们说的乳突这儿，然后连到这个舌骨上的，一段呢又是跟这个刚刚这个下颌舌骨肌一样，它是在这个舌骨上又连到这个下颌骨这儿，所以他们有点像一个这样的 V 字形吧，是吧 ？V 字形，就这一片儿啊，那包括刚刚我们说的里面的那个腠肋肌，他们都在这一片儿。看这个应该能看出来吧？那这些肌肉有什么作用呢？我们刚刚学的这个咬肌、颞肌和腠肋肌，它们的主要作用是关闭下颌，
这几个它可以干什么呢？打开下颌。当然还有一个最浅层的一个叫颈阔肌，就这玩意儿，这么大一片儿，这个它也能够打开下颌，就是在下面的你能想象它都能把嘴巴张开嘛。但这个肌肉很薄，它一般不太会容易就是出现问题。容易出现问题的是舌骨这一圈的，它们的作用是打开下颌，但这几个肌肉往往容易无力。它无力过后呢，它就会出现一个什么情况呢？它把这个舌骨就拉不住，它那个舌骨就容易干嘛呢？容易落下来，就舌骨的位置就会往下移。其次呢，就是它的舌头也就会往下移，它也容易堵住部分的气管，也会打呼噜。就是说，有可能是这个咬肌、颞肌和这个异类肌紧张导致的，也有可能是它的拮抗肌无力导致的。它们的拮抗肌如果无力，它也容易打鼾，它就是另外一种让舌头落下来过后卡住一半气管，就是它的舌头和舌骨下陷了，然后也容易造成这种情况。所以说你去也要松这儿，先要用手法去把这里面这些就是刚才说的下颌舌骨肌啊、二腹肌啊，然后这个茎突舌骨肌这些肌肉松一松，松完了过后呢，其实我们说的是用手法去松，其实我昨天是不是有说手法其实可以激活的？你要把这个肌肉按到让它的气血充盈了过后，它有气是不是才有力？所以其实手法不仅仅是能够松解一个肌肉，或者叫放松一个肌肉，它其实某种意义上它能激活它。所以你要先用手法给它激活，激活了过后让你的顾客也好，患者也好，回去练什么呢？练伸舌头。就他回去练伸舌头，他就能够加强这一块下面肌肉的力量，同时就能改变打鼾。所以要治打鼾就这两条路，能听明白了吧？要不然就是松这个咬肌的浅层、深层、异类肌和颞肌，要不然就是去给它激活这个舌骨部的肌肉，同时让它回去练伸舌头。然后咬肌那个情况呢，要注意，如果它是大小脸的话，或者这个有一半边更痛的话，你要让它去训练另一边。这样子做的话，通常1周左右，这个打鼾就有明显的改善。而且现在有个软件，它就那种监测你睡眠打鼾的声音的，说你是可以跟你的顾客证明的。你先回去，把这个软件开3天，然后测一下你平时打鼾的分贝是多少，然后我们调完过后，你再测看有没有变化，这样他就容易坚持。以前这个事儿你不可能陪他睡一觉，对吧？然后去看他好没好，所以说他也不知道他好没好。像他说他打鼾是他女儿告诉他的，对不对？那他女儿不告诉他，他也不知道。所以说现在有这个软件呢，你其实反而可以监控这个事情，能够让你这个事情变成一个行之可效的一个方案。把这玩意儿整明白了，其实这个事情困扰很多人。我有个朋友，就是平时是要带呼吸机睡觉的，他不带呼吸机，他有时候会那个呼吸骤停，严重的时候有20几秒，很吓人的，就打鼾打着，好就卡住了。我们在旁边就是你也不敢睡，然后突然听到他有，就跟那种美剧里面那种超级英雄活过来的那种感觉一样，然后他就醒过来了。啊，反正你跟他2个一起睡觉的话，你心里慌的一匹。啊，后来给他松了几次过，就没有这种骤停的情况了。而且他媳妇儿明显说打鼾不太会影响他睡觉了，虽然有一点，但是没有那么明显了。所以说，反正这事儿是管用的，好吧 ？OK， 就讲到这儿。关注勋老师，学技术不收费，聊健康不学扯。